笑容，哇，尖叫声，呜呼！好，谢谢，主持人好，还有现场的朋友，大家好，带来第一首《冬天里的一把火》送给大家，希望大家会喜欢，谢谢。好，我们拿起手机现场直播，赶快捕捉画面。就像那冬天里的一把火，熊熊火焰温暖我的手。每次当你悄悄走进我身边，火花照亮了我。你的大眼睛明亮又闪烁，仿佛天上星，那最亮的一刻，你就像那一把火，熊熊火焰温暖了我。你就像那一把火，熊熊火花照亮了我。我虽然欢喜却没对你说，我也知道你是真心喜欢我。现场来个热情的掌声，谢谢。你就像那冬天里的一把火，熊熊火焰温暖了我的心窝。每次当你悄悄走进我身边，火花照亮了我。你的大眼睛明亮又闪烁，仿佛天上星，那最亮的一刻，你就像那一把火，熊熊火焰温暖了我。你就像那一把火，熊熊火花照亮了我。熊熊火花照亮了我。我虽然欢喜却没对你说，我也知道你是真心喜欢我。我都不敢靠过去，又怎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她那么漂亮，那么可爱，那么有气质。哎，我一看就知道，刚才只要我上美丽妆台，谢谢。哇，那里今天所有的幼荣的这个疼惜我们幼荣的乡亲好朋友，真的超热情的。看刚才我引起后台引起骚动，没有说我其实被逮起耶。结果大家跟我们幼荣已经来到现场了，所以粉丝都已经真心祝福。等爱家己的故乡，等爱家己的故乡。因为我是家己的人啊，真正吗？对呀、啊，阿咱是你婆婆声更加大声嘞，西北家己人爱听秀家己人嘛，对不对？但是吼，阿未听秀亲戚吼，我变麻烦你做一个动作。哦，什么动作？因为我的品嘴哈，市长六块，我的市长。有，我刚才有看到的市长很漂亮又很气质美女，她也是气质美女，她是第一名，我是第二名。对对对，不啦不啦，你气质美女，她是温柔女孩子，是真的真的。来，我们靠过来右边一点点，哦、靠过来右边。对对对对对，因为刚才我们市长哈，市长她的这个知识很多，是。那我想看一下我们气质女生怎么抽奖。你刚刚我刚蒙了掉，我把鞋子讲，一丢就好。因为今天今麦要抽出来这个奖品哈，足大奖，叫做今麦做时下很流行。叫做三字的气炸锅，哇！对，你想不想要？对，我想要哎。听讲那边油的，也在有呢。对啊，对啊，而且又很健康。对对对，扣掉。
这个得爱好。我试看卖，我试看卖嘞。哎啦，可以耶，可以。可以哦，可以哦。来，你动作较慢。摸得到诶，摸。啊，刚变戴维笑话头前镜头，哦，这个美美的莫彩，迄个平瑞，你拄啊就是古安尼啦。伊个，哈哈哈哈哈哈。莫奇光大爷啦，啊，你摸得着啦，哦，伊真正足用心写啦，哎，伊真正吼足用心的得着啦。来。来，谢谢我这位朋友，赶快叫一下。好的，没问题。哦，这个河贝是水的嘞。好，来，一五五五，一五五五，陈思颖，恭喜你哦！在咱的这个啊，那个漂亮美女啊，手中抽到这个气炸锅。好，来，你看，听，来念。好 ，OK。那我们再次跟我们现场的朋友哈，再请家己人就对了哈，听下家己的主题。对对对，今天其实做欢喜，倒来家己的故乡唱歌，然后今天我不止嘛是有家会带带来我家己的主打歌。对哈、哦，我听说我们幼儿的歌声好好听，而且有自己出自己的这个音乐啊、哦，这个歌曲嘛，都是。我们在场的人，够有人在看炮啊声，有无？好不好？三滴炮啊声，有无？够有咱的大时代，够看。哇，拢有看到吧？哇，你敢骗？你几岁？你有在看电视的呀？有啦，真假吗？现在小朋友都有在看呢，都很厉害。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，真的真的好。像在咱的泡蛙虾，在那个上上个月，伊的片头加片尾叫做《爱无卡抓》是我唱的。嗯、然后今麦咱的大时代也都有在播，伊内底有插曲一条叫做《乌蝶乱飞》嘛是我唱的。是不是？是我最新确定啊？你若讲哦，哎，有的人讲较无在看电视，但着这个歌声足吼，熟悉的人。对对对。是，咱呢这里哈幼龙的歌声，没错。今仔日本尊来搞很牛的料啊，大家哈，我们这个现场是面对面的，对，这个零距离的，还蛮作为听众朋友哈，作为一件。我想讲我有再来我的 hype， 然后我等下再来跟大家阿姐去。我惊着啊！阿龙，阿龙，你确定爱落去哦？嘿，你爱落去哦？啊，但是未使唱哦，未使唱哦，伊有两样用到。你未使搞我钱管道，系啊，因为钱管大个哦，所以讲哦，有听众朋友确定千万唔能唱哦。然后如果没有拿到海报的，用拍照也可以、哦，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。其实哈、哦，对啊、现在很多人都喜欢用拍照，是呀、啊，是呀、啊，对对。好，那我们再过来听到我们佑荣的好的这一首的喜欢的主打歌，叫做《爱无卡抓》，爱无卡抓，送给大家，谢谢，谢谢，掌声欢迎，谢谢。好，我们持续抽奖当中哦。我先唱个一小段。真的跳跳糖来到我们的现场。我听一下哪边的掌声比较大声，我就从哪边去，好不好？谢谢，哎，不夸张，请坐在原位，不要抢，我们有人动，对，有人会靠近你们的，谢谢。来，请不要挤过来。准备很多哈，那我们往后走，拿了就往后走，谢谢。
谢，你好，谢谢。你好，谢谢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谢谢。带来一首轻快的歌曲，跟着更好丽娜，谢谢。喊你来到底几落难，肯定你是拿着我好的爱。阮的心思你拢知影，你总是陪伴点点听。谢谢。喊你你是在滴留下。好，这是我们的代表。你们害羞，手机举起来。为你准备三顿做好你吃，我希望我明天。谢谢谢谢。想要当你快乐的是我，难难以外就变命运我。谢谢。相信你愿意为我。谢谢。我快有没有跳起来？我穿了耶！好，好，
安妮，你先帮我 hold 一下，我帮你 hold 一下啊。我是在找一下 CD， 因为临时的，对啊，这个是我们临时加码的，是是是。因为哈，晴姐哈，对，在我们公所主持今天的这个晚会节目，那金炳雄在要警察里看到，对，丢啊丢啊丢啊丢丢，难得我是演员的经纪人嘛，对，哦，难怪那么会讲话，哪有，谢谢你啦，太谁了，厉害，那两米都被折出来，天之骄子，他们用酒干嘛掉，能吃光都做买囊补啊，真的，我真正是买囊补，我真正是这个买囊补，啊，你来，哎来主持啊，我变安怎，啊你连讲吼，你还要找对象，你来，我来，我来，我来做媒人，我来你做买囊补。你都不知道啦，这个话真正吼袂歹的啦吼，哎，过两个人个四个高枝啊吼，够人诶，别啦，你这种唔免烦恼，皆袂出诶，小弟人人来唱就对。来，再倒过来，什么关键？接下来这一首歌呢，也算是我很开心，然后看到这么多人能够来到我们的铺子，然后也谢谢我们的公所这么用心，还有我们的市长这么用心，然后举办一个这么好、这么棒的活动，这节目来给大家看，所以我要带来这一首歌，叫做《用心》。上好大家，谢谢，掌声鼓励，谢谢，谢谢。好 ，OK， 好，这一度呢，邀请到我们又荣带来这一首的歌曲，谢谢。470-470-3362-2437-2437-2567-2567-1479-1479，欧式的双手会酸吗？谢谢，赶快去领奖，赶快去领奖。再来旅游包。3033-2779-2779-1404-1404-2146 旅游包，谢谢您。心花了，泪湿干，泪湿干衣裳。
谢谢谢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呢，所有的这一个呢，安排的节目。